阿丽，你笑掉大牙了。使用假牙的朋友们可能都有类似经验，需要有稳固的假牙才能自由应对生活中各种场合。保利净假牙粘着剂能帮助假牙与口腔黏膜紧密贴合，阻挡食物残渣进入假牙与牙龈缝隙，防止假牙对口腔黏膜的刺激。长效咬合力佳，稳固密合，就能享用美食，开怀大笑。使用保利净假牙粘着剂，只要简单的冲、涂、咬3步骤。第1步，先清洗假牙并擦干。第2步，依据自己的假牙类型，按照图示将粘着剂挤于假牙上。使用圆形精准管口，记得口诀圆口画笑脸。如果是使用扁平管口，记得口诀扁口点3点，就能将假牙戴得牢固又舒适。最后要记得不要太靠近假牙边缘，以免咬合后多余的粘着剂被挤出。第3步，戴上假牙。戴上前，请先用水漱口或湿润口腔。戴上固定后，用手按紧并咬合数秒即可。刚开始使用假牙粘着剂时，就跟刚开始戴假牙一样，可能会因为口中有异物而有口水变多的现象，这是正常的。约2-3天适应后，状况就会减轻。那假牙粘着剂安全吗？用了之后会不会很难拿下来？保利净假牙粘着剂主要成分为椎甲基纤维素，是卫福部核可的食品添加物，吞下微量并不会影响身体。取下前，只要先含住温水漱口，轻抠假牙边缘，或握住假牙缓慢左右摇晃几下，就可轻易取下。取下后，用温水及软毛牙刷清除口腔及假牙上剩余的粘着剂，接着用保利净假牙清洁锭彻底清洁，就能让假牙每天水当当。保利净假牙粘着剂有不同气味配方，还有好稳固舒适护龈配方，提供更舒适的体验。牙医推荐保利净假牙粘着剂。担心假牙不够牢固，牙龈不舒服又有气味吗？推荐保利净假牙保养1+1。白天用保利净假牙粘着剂，长效稳固密合，佩戴更舒适。晚上用保利净假牙清洁锭，4合1洁净配方，有效清除99.9%细菌。每天使用，假牙不止洁净，还佩戴得舒适稳固。天天早晚使用保利净，假牙照顾好，生活没烦恼。保利净牙医推荐品牌。